但这样事件真相，掌握证据变化。观众朋友你好，欢迎加入今天的新闻大白话，我是主持人谭一文。节目一开始带你来介绍今天特别来宾，首先是文大国际所教授邱毅，主持人好，大家好。还有国际政治专家赖岳谦，主持人好，各位朋友大家好，以及退役少将厉正杰。一轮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观众朋友们，持续带你来关心国际的话题，也就是中日之间现在这个情绪难分难解。好，那从11月7号高市早苗的涉台言论到现在，大概是1个多月的时间了。好，那两方持续是有外交也有一些军事上面的小小的冲突。但是我们看到最新中国大陆的联合国大使傅聪，还是在安理会上面公开辩论的发言时再次敦促说，日方你要撤回这个错误的言论，而且要认真的反思悔过，不要在错误的道路上越走越远。好，那日本的首相高市早苗最新也有特别讲到这件事情，还是重申了立场。他是讲说我要再次对台湾议题重申，期待能以和平的方式解决，这是我国一贯的立场。好，所以高市早苗目前的言论仍旧没有符合中国大陆要的，也就是撤回错误言论的这样子的态度。好，所以现在中日到底要怎么继续下去呢？其实这还牵涉到一个人，就是川普。好，我们知道川普之前先跟习近平打了电话，后来也跟高市早苗打了电话。那现在日本北海道新闻就有报道说其实这有消息人士透露，在谈及美中以及中日关系的时候，川普就曾经对高市早苗警告说别来添乱。好，这4个字就让高市在通话之后有这个首相官邸的消息人士说他的情绪相当的低落。好，那当然现在整个看起来还是没有一个解决，也就是进入到了僵局。好，所以高市不是也才想说要跟川普来见面或是通话嘛？好，那中方对一个人也采取了反制措施，那这个人就叫做严其茂。好，我们看到中国大陆的外交部发言人郭家坤说了，多次向日方提出严正的交涉，而且对严其茂是采取反制的措施。他说严其茂非但不知悔改，反而变本加厉，甚至跟台独分裂势力沆瀣一气，一再勾连挑衅严重的违背了一中的原则。好，那我们看到日本的外务大臣茂木敏充也有特别再次的强调，引用的是1972年日中联合声明还是重申日本政府尊重跟理解中国对台湾问题的立场。那此举有被视为意在缓解东京还有北京之间的外交紧张局势。好，但大家有发现吗？这1个多月下来其实双方的交战持续都在绕圈圈因为中国大陆希望日方收回错误言论，但是日方不愿意，所以就一直提1972年的日中联合声明。好，就这样子一兜圈圈，所以这个僵局短时间不会那么快就结束。好，但问题就在大家也很担心军事上面会有些冲突。现在中国大陆的国防部新闻发言人认为其实中国人民、中国军队绝不允许历史悲剧的重演。好，毕竟之前日本曾经侵华过，所以他们就认为说要跟同地区的各国人民一道坚决阻击军国主义幽灵复活，来共同守护来之不易的和平。那他也特别批评说日方一再的误导国际社会，甚至把中方正常的军事训练炒作成所谓的安全威胁，那把自己从挑衅者包装成受害者，所以强烈的敦促日方要正视当前日中关系的困难的症结，那切实的反思纠错。那像是倒打一耙的卑劣行径跟政治操弄，其实都不可能得逞。好，那当然现在中国大陆的这个不满的情绪持续在高涨当中。日方呢，我们来看看日方怎么做。其实他们还是默默的在进行一些部署，好像是在与那国岛，他们部署了防空电子战部队。好，那这个部署反映日本在安全政策上面的思维，已经不再只有停留在广义的周边有事的概念，反而是针对在台海情势做出了一个前置性。
好，那日本在防卫预算啊，还有在军事装备现代化，还有盟国协调的机制调整并非单一事件的反应，而是对长期区域态势的评估，逐步累积出来的一个政策的结果。好，那当然，现在中外专家也警告啊，日本它主动的调整军事战略，有可能就会走向的是穷兵黩武，这也是中方最忌惮的。我们看到中国的国际问题研究员他是认为高市早苗上台之后，在强军扩武方面有一系列的这个举动都释放出了明确信号，那就是日本正在加速突破战后和平发展的路线，那突破军事领域的诸多禁区。那他们的核心概念就是在彻底颠覆专守防卫的原则，那推动日本成为具备军事打击能力的军事强国主义。好，所以现在整个中日的情绪持续高涨，我们看到最明显的就是熊猫了。好，熊猫现在就是一个很重要的节点，因为大家发现上野动物园的龙凤胎熊猫在下个月就要回到中国大陆了。好，那这是4岁的这个龙凤胎大熊猫，叫小小跟蕾蕾。好，明年1月25号就是最后一天的公开展出，那在1月底的时候就要送回中国大陆。那这是日本1972年跟中国建交以来首次出现零猫熊的状态。好，负责人说，之前他们就已经有向中国这边表达我们要继续租借。好，但是中国跟你现在又不好，他们当然就是已读不回没有任何的回应跟反应。好，日本的官房长官则认为还是期待大熊猫能够继续展开交流。那透过这样的交流迄今为止也改善了日中两国的国民情感，也做出了贡献。好，所以你也看到有些中国大陆网友还是认为说大熊猫是我们的国宝不是随便借给充满仇恨国家那大熊猫是象征和平跟友谊，那本来这个租借就是要给这个友好的国家所以怎么可能会再借给你们呢？这个中国大陆网友是这样想的。好，那这海龟的熊猫有香香它很圈粉，那因为它在2023年就被送回中国大陆。好，日本的猫熊粉现在也追到了四川省那参与了这个熊猫团的日本民众说在香香住的地方感觉像到了上野，而且身边都是讲日文的人。好，那当然现在熊猫成为了中日外交的桥梁。好，不过看起来这一场两国的僵局恐怕是不是2-3年之内都没得解呢？我们先问邱毅委员。我首先第一个谈岩崎茂的问题。当大陆决定要制裁岩崎茂的时候，很多的右翼人士就知道是要玩真的，不是玩假的。岩崎茂过去担任过日本航空自卫队的参谋长，后来呢，他甚至做了日本的自卫队的总参谋长，所以你可以知道他在日本整个军中的地位是很高的。今年是72岁基本上这个渊源从什么时候开始？蒋介石在整个抗日战争胜利之后，他找了冈村宁次担任他的最高军事顾问，然后到了台湾以后，冈村宁次还到革命实践研究院来给高级军官上课，目的就是要知道如何反共。那冈村宁次呢，因为年纪大了，所以后来又从日本带进来了许多他的部下、幕僚、徒子徒孙，大概有83个人，所以就组成了一个叫做白团的组织。而白团的组织在日本有另外一个名称，叫富士俱乐部。这个富士俱乐部就是日本自卫队军中所谓的右翼人士的集合体。那这批右翼人士的集合体里面，其实有一个比岩崎茂更加具有代表性的。前几天可能一轮也提到这个人，叫田母神俊雄。是这个就是基本上他也是富士俱乐部里面的关键分子。那现在他们从岩崎茂下手，意思告诉你日本的这些右翼人士已经被盯上了，你们要特别的小心。
你们已经现在是进入囊中了，进入口袋了。好，第一个，第二个，综合整个电视墙里面很精彩的这些内容，我把它综合成一个问题，我们可以一起谈。这个问题就是12月26号，到底高市会不会到靖国神社拜鬼？高市前几天跟麻生太郎相对的几个重要的干部开会，就在讨论这个问题。基本上有人认为高市不该去，两个理由，一个理由就是刚才一轮特别提到的，因为川普20分钟的电话敲打了高市，说你不要再添乱了。第二个，怕影响日本的经济，但是呢，希望他去的，那就麻烦了。第一个是麻生底下的自工会，自工会的头叫木原忍，刚才也提到了，现在的官房长官。第二个，刚才电视墙也有叫茂木敏充，现在的外务大臣，是安倍派系清和会现在的头，再加上高市的竞争者小泉准备要去了，大家都知道吧？高市如果下台，接着上去的很可能就是小泉，所以小泉要去，木原忍要去，茂木敏充要去，这就给了高市很大的压力。是，所以我认为高市在12月26号去靖国神社拜鬼的可能性是很高的。好，教授怎么看？现在是这样的哈，因为日本为什么一直不停的在释放出对于高市不利的这样的一个新闻跟讯号？这个很特别哦。是，而且呢，释放出来的都好像是这个官邸的核心的人物再放出来。首先第一个就是把这个高市早苗脱稿而讲话的，在11月7号脱稿而讲话的这个讯息放出来的是木原忍，也就是说，当日本的在野党的国会议员问说高市的讲话是不是你们处理的，然后他说不是我们处理的，然后他就把他们为高市早苗所做的这些发言稿把它公布出来。其实这是不应该公布的，对，这不应该，但是他为什么要公布？那也就是说，他要强调一点，就是这是高市早苗他个人的意见，而且他们在之前还放出讯号说，他凌晨3点多就进入他的办公室，开始在改稿。那我想你也是媒体人，他以前也是媒体人，他知道哪一些是重点，他要先加；哪一些要点，他一定要先写。所以他事实上是自己写上去的。好，这是第一个讯息。第二个讯息就是你刚刚所谈的，也就是官邸里面不具名的人说，川普不开心了，说你高市你别给我惹事，我现在跟中国大陆正处理很多事情，而且情况很好，你来不要给我搞事情。那这个我们都知道，日本的右翼是很亲美的，很怕美国的，他们会注意到说美国对高市的讲话的态度到底是怎么样。那如果说今天川普的态度是你不要给我搞事，你给我收拾好，你给我处理好，那就代表川普并不挺高市早苗，那他们要开始布局，慢慢的必要的时候就要切割了也就是说要把这一些造成的中日的问题，或是中日韩，或是日美的问题，都是切割成为高市自己一个人搞出来的。我觉得他们在做这样的一种奇怪的布局，开始在产生。如果高市能渡过难关，那么就到此为止；如果不能渡过难关，那就斩掉。我个人是认为说，目前来讲，高市他确实面对跟他的师父安倍晋三一样的难题。安倍晋三在第一任的时候，你看，但1年他就下台了，很多事情没搞好，差几天，对不对？没几天他就下台了。现在的情况是，高市的情况如果熬不过去，那也有可能跟他的师父安倍晋三一样，1年不到，说不定就下台。或许日本的有一些分析家认为高市熬不到明年的年底。我补充一句话哈，是刚才赖教授提到一个重点了。刚才我提到了在麻生那边要高市去靖国神社拜鬼的木原忍、小泉跟茂木敏充，
其实他们就在搞捧杀，他就让你高市区靖国神社拜鬼，惹出了更大的风波，添了更大的乱，那你高市就非得下台一鞠躬不可。好，将军。我认为严其茂这个事情刚开始，我们行政院聘他来当顾问中间就有很多的疑问在。其实我认为大陆忍这件事情已经忍很久了，只是这个时候才借着高市早苗这番言论才开始这个实施制裁。为什么呢？因为你本身是日本的所谓统合长，也就是参谋总长这种地位，那你到行政院，到我们台湾行政院来当顾问，我们当然就是认为说你不是在行政方面。不是在公务上面有任何其他的作为，而是纯粹就是在军事上面。我简单的讲这不叫顾问，这叫什么？顾门口，来帮我们台湾顾门口的。也就是说，他的角色等于说日本派在台湾军事上面的一个联络官。如果说解放军要武力攻台来讲的话，日本当然在台湾这边有一个联络的人，有一个了解台湾状况，那当然担任类似联络官这种角色。我想说，所有军事的人应该都很明白。大陆也很清楚，所以大陆等这件事情忍很久。那现在对他实施制裁，我觉得说断了我们台湾跟日本联络的道路同时也对日本很多的军方的人士，甚至于对欧美很多的这种军界的人士来讲，是会起出警惕的效果。因为我们台湾人可能你认为像沈伯洋，他说他不在乎他永远不要出国，那留在台湾是没有问题。可是你日本人来讲，或者其他国际人士来讲的话，他一定有机会，人生来讲，他当然有机会要到任何一个地方去，这个不管是从事公务，或者是旅行，或者是观光那你有机会一定会经过，简单来讲，你就会经过香港嘛。香港是很重要一个转运航空的一个转运点。那你现在不准你经过那边，对你来讲，等于说是断了半条腿。所以我觉得这是对严其茂的制裁来讲的话，同时也警告全世界各地的军方人士警告他们，如果说你在跟台湾在接触来讲的话，我可以用同样的手段来制裁你。当然，严其茂那时候聘为顾问的话，其实在我们军中引起很大的不满的情绪。为什么？因为如果说你是军事，难道我们台湾军方都没有人才吗？我们当过参谋总长的上将级有多少人？这为什么这些人不能够重新聘回这个行政院来当国防的老师来指导他们？现在这些部队，那你非要找一个日本人来，这个日本人难道你认为他对我们台湾不管是地形，或者是我们这个军队的编制、编装，或者是军中的文化，你会比我们自己军人来讲还了解吗？毕竟我们在台湾，我们从事建军备战30-40年，我相信我们绝对不会比这个日本人要差。所以那时候找这个严其茂来的时候，其实在我们军中来讲，心中有很多的不平。难道日本人就会月亮就比较亮吗？这是我们不服气的地方。好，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我们接着要把镜头转到东南亚这边也就是泰国跟柬埔寨现在还是没有停战的。好，我们来看到泰军的 F-16战机空袭他们深入到柬埔寨境内，大约是70公里来轰炸，而且在吴哥窟大家很熟知所在的一处省那一处的难民营里头附近来投炸弹。好，那泰国的陆军第一军区就说 F-16的空袭柬埔寨了一处炸药库，那泰军的无人机更释放了大量的有毒烟雾。那柬埔寨国防部则批评说泰军 F-16深入到境内空袭是公然的侵犯了国家的主权。好，当然柬军士兵也是猛烈的扫射，不过意外一只鸡是抢进。我们来看一下这画面这个是柬埔寨军方正在战壕训练当中，那士兵将 AK 步枪举过头顶，好向外来这个猛烈扫射的时候，看到吗？这个战壕外意外出现了一只鸡它竟然无视枪声不慌不忙淡定的走过，仿佛战事跟他无关。好，但是因为这样的场景，因为这个落差太大因此很多
这个蛮多人在网上也是关注这样的讯息，所以我们也给大家来看一下。好，但是战争还是很无情啦。你看泰军连日空袭有很多人死伤。那像是泰国就以维护国家安全为由，周日开始对部分边境口岸实施燃料跟军事装备出口的管制。那有超过100辆的运油车在接壤的这个边境检查站没有办法过境。好，同时下令在这个曼谷还有布吉等地的机场要加强对外国游客的筛查，说要防止雇佣兵来渗入。好，那我们看到今日头条的牛弹琴他是荣获第1名，原因就是因为他也分析了泰检冲突3个没想到。好，第一个没想到就是说怎么会打得这么猛烈啊？但其实已经成为一场中小型的战争规模了。那第二个没想到就是连川普也劝不住啊，因为川普不是又打电话去瞧吗？哪知道他前脚宣布了泰检同意停火，就后脚泰国又公开表态说我们现在不会停火，真的是狠狠打了川普一脸啊。好，第三个没想到就是后果这么严重，因为洪森发布的录音导致时任泰国总理贝东丹倒台，那也扬言公布更多的录音，包含泰国政要对国王不敬的言论，但这会加剧泰国的愤怒那泰军更不会轻易的收手。好，所以现在看到泰检他们在边境冲突上面，虽然这个是一直以来可能都有的一些状况，零星的冲突，但现在看起来确实是有一些危机。那我们还是要看到川普毕竟他喜欢瞧嘛，但是他也有在部署包含是印太还有南海。我们先看到美国媒体他们报道说，中国最近有在测试2款超大型的水下无人机，它们的航程达到1万海里以上，那足以直接威胁美西的主要港口。你看到包含西雅图、旧金山、洛杉矶等等。好，那这可能就会改变太平洋海战的格局，让北京拥有低风险、封锁或是布雷的选项。所以美国媒体报道这件事情，当然就是特别在讲说，中国现在对我们的威胁是蛮大的哈。好，那美国这边美军他们其实也有正在加速的扩充他们的无人侦察战力，而且在11月初就已经成立了第11无人巡逻中队。好，装备是 MQ-4C 的海神无人机，那重点就是部署在太平洋地区。那很多人就说美军的这个作为可以想见，应该也是针对中国大陆。不过我们看到中国大陆这边也是有这个隐形的无人机叫做彩虹7，传出首飞成功了。好，这是中国航天科技集团开发的，好，测试验证了他们的飞翼隐身的设计核心技术，那也凸显了他们渗透跟持久的侦察能力，恐怕已经重塑了印太地区空中力量的平衡。那对美国还有其盟友的防空体系也构成了一个新挑战。好，那我们来看到现在在这个中国大陆还有这个万吨的大驱到南海来训练。好，这个是遵义舰等组成的万吨大驱舰艇的编队他们到了南海展开舰炮对岸的射击训练。他们优化射击的方案，那也精简了指挥的流程，确保全时待战，随时能战。好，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就是像川普讲的 G2 嘛，这个军事上面2个国家也正在较劲当中。好，那这个中美非3方刚才讲到南海，我们就看他们在南海怎么较劲。其实在南海真的争端很多最新是中国海警局跟解放军南部战区在12号的时候，分别在南海的仙宾岛跟黄岩岛一带驱离了菲方的多批船只跟小型的飞机。美国国务院谴责中国用水炮攻击菲律宾的渔民。好，但是北京这边反驳说其实菲方人员是持刀来威胁中方现场维权执法的海警，所以他们认为已经侵犯到中方主权跟权益，才会来做反击。好，那美方是不是南海问题的当事方无权介入，那也停止纵容支持菲律宾在南海挑衅声势。所以现在整个局势又变得更加复杂了。好，那这菲律宾的渔船遭到中国大陆喷水柱，酿成3伤。小马可是也说现在在南海的战略位置部署了船舰，也监看了海上的局势，就是要保护菲律宾渔民的人身安全。好，南海这个部分当然是一波未平一波又起啦。不过我们看到整个现在世界的局势，包含的是泰检
现在也正面临了战争。我们先问邱毅委员。我来回答牛弹琴的问题。是为什么川普没有办法解决泰检之间的交战的问题？道理很简单嘛，因为泰检的交战这一次是第二波，第一波的时候，他除了边境之间的战争以外，他已经牵扯到最后使泰国的总理贝东丹下台，而这一次是第二波的泰检的交战，它也不是一个纯粹的边境战争的问题，它涉及到的不但是政治的问题，它涉及到的还有选举的问题，还有打击电信诈骗跟打击地下赌场的问题吧。好，那现在泰国的总理阿努廷他已经提出来，已经解散了国会，要提早选举，1月份他就要进行泰国的大选啦。那现在阿努廷所领导的自豪泰党，他在整个国会里面，他只有69席呀，他是个非常不稳定的内阁，所以他必须要靠一场能够激发民族情感、激发民族主义的一场战争来拉抬他的声势嘛。然后在声势里面，他才有机会能够扩大他自豪泰党的席位，他才能成为稳定的内阁。而这个时候，公主复仇记也来啦，贝东丹所领导的维泰党，这时候也要复仇啊。维泰党现在有132席，他计划要增加到200席，他也要靠着这一次解散国会，国会改选，希望能够增加。而贝东丹打的是什么？打的就是要报复洪森父子啊！因为洪森当时不但把他的电话给窃听，把他电话给录音了，而且把这个电话公布了，让这个贝东丹最后只好饮恨下台。好，那另外的还有一个目前国会里面最大党人民党，人民党149席，他也希望能够透过这一次的改选，1月份的改选，他能够取得这个国会的内阁主阁的一个地位吧。所以这个问题越来越复杂了，所以川普也不要难过，因为它不是纯粹的战争的问题，它涉及到的是政治跟选举的问题。那另外就是柬埔寨长期以来它就是电诈的王国，电诈的核心啦。那另外的它的地下赌场也已经影响到泰国的经济、跟泰国的治安、跟泰国的安全，所以这时候透过了泰检交战，也等于去打击了影响到泰国发展的一个电信诈骗跟这个地下赌场，所以大家都在往这一块大饼上面，希望能够让自己加分，在未来的国会选举里面能够取得稳定的主阁的地位。所以当然这个战争川普没有能力让它停下来了。好，将军怎么看？我刚刚看到那一段攻击的相片哈，其实我很多的感慨。我们前一阵子哈，这个苗博雅或者是这个沈伯洋，一直用想象战场的情况。其实这个场面哈，我以前也做过这种场面哈，都在外岛两岸之间彼此还在互相单打双不打的年代。那时候我们在外岛，那一年我在一个外岛的外岛，在一个小离岛上面。其实有一天晚上月黑风高哈，就听到那时候有水鬼互相摸来摸去的，那时候真的是两岸之间水鬼，然后就听到这个岸边那边有人在讲话的声音，你知道？那时候大家紧张，吓得要死，紧张害怕，不要以为说是打仗很神勇，拿个步枪什么瞄准啊什么，没有。我们那时候也是做这种动作，大家你看我看你，最后把枪举过头顶，然后就这样扣扳机，嘣嘣嘣嘣嘣，用枪声把这个水鬼给他吓走哈。那另外讲到那只公鸡，你不要看，这只公鸡很有故事可以讲。你知道在大胆岛上面，现在有一个神鸡碑，这神仙的神，公鸡的鸡，那是纪念一只母鸡哈，还给它做一个碑在那个地方。各位说有机会去大胆去旅游的话，你就看到有一个神鸡哈，这个碑在那边。为什么呢？那只母鸡哦，传说中在823炮战期间。那解放军的炮弹只要一打过来，那只母鸡打之前，那只母鸡就会到处跑，到处叫。他一看那只母鸡在叫，就知道炮弹要打过来，赶快找地方掩蔽。后来那只母鸡就去世了嘛。去世以后，那官兵就把它建一个碑在那个地方，到现在那个碑还在哈。如果说各位有机会去旅游的话，可以看一下。
最后讲一下太检目前打的状况怎么样？我用一张照片给各位看一下啊。这个武器是这个解放军的反坦克火箭炮，类似标枪飞弹是这个打坦克的火箭炮。你看各位，你看这个炮多新，全新的，还没有拆开，还没有拆封。他们下面我只拿出其中一张了，还有好多张，根本连装箱都在那边哦。这种反坦克飞弹是柬埔寨中国卖给柬埔寨的反坦克武器，因为泰国的坦克比较强嘛，这也很有意思。泰国的坦克是什么呢？它当然也有美军的 M60哈，也有，但是也有这个解放军卖给他的VT4哈，这个所以解放军卖给柬埔寨的是这种反坦克飞弹，那卖给泰国的是坦克哦。现在就看到这个同样都是解放武器的坦克反坦克飞弹打坦克。那这个相片流出来是柬埔寨在这边已经这个兵已经跑掉了哈，然后这个武器装备都丢一地，然后人就跑掉。所以从这张照片我们看来，柬埔寨目前可以说这个我用一句话形容了，兵败如山倒了。战场状况对柬埔寨非常的不利。好，赖教授怎么看？柬埔寨跟泰国两国的兵力那是不是同一个量级了哈？因为泰国的海军、空军的能力远远超过柬埔寨。柬埔寨没有严格意义上的空军跟海军啊，所以如果说打这种空袭、轰炸或者是半封锁的这种战争，对泰国来讲是有绝对的优势。另外一个部分里面就是说，如果泰国不以占领柬埔寨的领土为目的，是属于这种惩罚性的、教训的压制，然后逼得柬埔寨愿意来谈判桌好好的来谈的话，那这种打法是有效。可是如果开始要把地面部队投进去，要越境柬埔寨里面开始进行战争的话，这个战争可能就没办法善了了，也没办法短时间结束了。因为柬埔寨它比较擅长的就是在赤柬时期就是红色高棉时期的时候，他们跟法国或者跟美军他们的交战，他们的特色就是会转入游击战来打，转入游击战，那这个战争就会耗得很长那中国大陆为什么还不出手？我倒认为说，主要的首先是因为川普先出手，那你还是考虑说好，那川普你先出手。那川普本来以为他的关税有效，用关税来威胁这两个国家坐下来谈有效，那现在看起来显然是无效了，因为这个对于泰国来讲，泰国的现在要选这个执政党的总理就首相，他本身他是因为他是小党执政那小党执政怎么办？他跟太皇说要解散国会重选，那重选你想想看，对于他来说，他一定要打好这场战争，对他来讲才会有利。所以在选举没有结束前，他不可能轻易的就不打了。所以我个人觉得，目前来讲还真的是有可能给他们打一阵子，然后打到双方都有点累了，然后也都觉得说好吧，愿意来谈，再进来谈。美国处理不好，中国大陆才会出手。所以这样子要打到1月所以大家还要持续的关注后续的发展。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好，观众朋友一直有锁定，就会知道我常常讲川普的心魔，我觉得就是拜登因为他常常批评拜登。好，但是他现在要走上拜登之路吗？毕竟年纪大了，所以大家也把他的身体状况拿出来看。好，也就是一位上了年纪支持率欠佳、健康状况频受外界质疑的总统。那有人认为他坚持国家欣欣向荣，但是乍看之下这样的描述或许会联想到是前总统拜登。好，但是现在法新社指出，主角其实是你看到现任总统川普。好，那当然他之前是以反拜登之名重返白宫，好，如今渐渐走上了跟拜登相似的高龄、健康跟民意落差的困境。好，唯一不同就是川普只能做这一任了所以他接下来是没办法连任了。好，那当然呢，川普是惨遭现实的教训试图以代理跟绕道的方式来巩固司法人事布局，却遭到了法院跟参院制度联手的阻挡，所以连失了2名亲信的检察官。
所以也凸显他权力扩张的一个现实边界。好，不过我们也看到了美国的经济部分哦，其实这也是他们的内政问题。那美国有68%的民众认为经济很差，那有40%的人认为哦，明年可能会更糟。那川普就承认啊，这其中的选举恐怕会挫败。好，那这挫败之后呢，这个川普应该是自己有感觉，所以他就讲了一段话。他说，即便是那些执政非常成功的美国总统，都曾在其中的选举当中遭遇挫败。所以我们拭目以待会发生什么。我们应该会赢，但你知道 ，you know 但这个从经济统计角度来看哦，赢得其中选举是非常困难的事情。好，是不是先打了一个预防针哦？先跟大家来做，这个如果明年其中选举，其实大家都一样啦，有这种感觉。好，那当然，川普2.0的关税，大家好奇到底进账多少钱呢？蛮多的，超过了2000万亿美元。哇，这是个想都不敢想的数字啊！好，但是川普做到了哈，真的很棒。好，但是最高法院现在的裁定就会成为一个关键。美国的海关及边境保卫局说啊，由于川普从2025年初以来施行了新一轮的关税政策，所以美国呢这个累计的征收已经超过了2000亿美元的关税收入。但问题就在啊，最高法院裁定川普的新关税可能会有3种的裁决结果。第一个就是混合裁决哦，这可能是最被看好的。也就是说，川普政府引用了国际紧急经济权利法，向各国课征对等关税是违法的。好，但是维持对中国还有加拿大在芬太尼出口到美国所课的关税。好，那当然第2种就是说啊，这个关税全面或是部分违法。但是专家认为哦，按照现在的这个国际紧急经济权利法执行的关税，不管是全部或是部分违法，进口商的焦点还是会把它放在已经支付的关税能不能退还。好，那再来第3种就是关税全面的合法化，但是被认为几率比较低，也就是推翻之前下级法院认定的川普未滥权。好，所以这3种的部分哦，目前哦大家也很关注，那川普自然也是非常关注啊。好，那当然现在川普的政府直接入股关键的产业，要强化美国的战略供应链，他正在调整他们的产业政策方向，希望以直接入股的方式来强化关键矿物跟半导体等战略产业的供应链安全。那主要就是要降低中国大陆对他们的依赖。好，那中国的稀土刚崛起，也影响美军的 F-35供应。主要是因为中国以稀土加工跟管制的双重优势，卡住了美国军工的命脉，就像是 F-35战斗机要用的这个钕还有铱，同时也加速了自身高端材料的布局。所以现在川普被掐脖子之外，他第一个方法当然是先跟中国大陆保持一个友好的距离嘛，所以接下来还要在这个强化自身的这个供应链。但是啊，这个 AI 啊，其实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指标，所以呢，这个川普政府也推出了美国科技部队的计划，他们要招募的是1000名的工程师跟技术专家，那要希望能这个分配到一个政府机构内部的职位。但问题就在啊，其实这个中国大陆的这个 AI 也蛮厉害的尤其是曾经风靡这个扫地机器人它的制造商 iRobot 在中汽低价竞争那亚马逊交易破局跟关税夹击之下资金断裂，所以最后是被中国制造伙伴给收购，走向了私有化。好，那广东的 AI 跟机器人产业则是居陆第一他们正在以 AI Plus 制造的模式加速来迈进。好，那广东省工业跟信息化的这个总经济师则说，现在广东就是在推进要形成一个链式改造的模式，打造超过400个数字化转型的标杆，也要推动5万家规模以上的这个工业企业的数字化转型。好，所以中国大陆在这部分的野心会很大，他知道这是未来的趋势。好，我们先问邱毅委员。所以说人要厚道一点。当时拜登做总统的时候，你看川普怎么酸他的。那川普自己虽然身体的体质很好，但是人总是会老嘛。现在川普开始也有所谓的老人痴呆症的现象，也开始出现了。人是逃不过岁月这个杀猪刀的。是。那接下去啊，我要谈到的就是川普希望做很多事，
他希望权力很大，他认为他最行，所以他希望大权一把抓。可是他现在连要任命2位联邦的检察官，他都会踢到铁板。你想想看，明年的5月15号，联准会的主席鲍威尔任期将届，川普一直想换掉他，而且希望赶快换掉他，因为明年有中期选举啊。他当然希望说，最好能够过了明年2026年就把鲍威尔换掉。可是你想想看，那么容易吗？连要任命个联邦检察官都踢到铁板，要换掉联准会的主席那么容易啊？笃定会产生很多的抗拒。而事实上，到了5月15号，你真的换得了鲍威尔吗？而你换上去的新的联准会的主席，真的会完全听你的话？美国现在经济确实不好，美国现在经济在川普的看法，他认为联准会要大幅度的降息，要降得快一点，要降的幅度大一点。可是就联准会，它主要的目的是2个啊，一个是要维持物价的稳定，不能发生通膨；第二个要维持币值的稳定，不能让美元过度的贬值。另外还有个美债的问题啊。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联准会不管换哪些董事，或者联准会换哪一位主席，他都必须遵循所谓的货币金融的原则来做吧。他不可能像听你川普的话，变成政治的工具吧。所以现在川普确实是一个头2个大。他为什么一去敲打高市，说你不要再添乱了？因为他现在正需要中国大陆的时候，他希望明年4月到中国大陆能够很风光，带回来大批的订单，能够帮美国的经济能够打开出路。所以他现在很不希望高市因为中日之间的纷争，把他现在正在往一个好转的路上迈进的中美关系给破坏掉了。好，赖教授怎么看？确实，美国、整个欧洲还有日本等这些 G7 为工业化的这种强大的经济体，它的经济状况真的很糟，是，而且很糟很糟。我的女儿在巴黎，他们都说这个实在是物价涨到不行，人民生活真的是很辛苦啊。那经济这么糟的情形下，当然要解决问题。美国的经济也出了很大的问题，但是问题就在于美国的物价高，可是联准会一看你物价一直没有下来，他怎么肯降息？他不肯降息，钱挤不出来，然后这个钱他不能从美国这边变成基金，再流到欧洲，流到亚洲，流到很多地方来活络各地方的经济。那你各地方的经济，它也没有购买力，也没办法再跟你美国再多买东西，所以就形成一种恶性循环。好，那关键其实就在于中美的关系嘛。可是问题是从川普的第1任打了这么多年的贸易战，然后再加上拜登再打这么多年，再打4年，再加科技战，然后你现在川普上来了以后，他刚开始也想再打关税战，可是事实上我觉得经过这6、7年，快到8年的折腾，其实对美国人来讲，他知道屈服不了中国，中国不可能屈服。那屈服不了中国，深受其害的，其实中国也有受到影响，但是并没有那么大的影响，有影响，可是没有重到他活不下去。可是现在的情况是，欧洲、美国、日本都很糟，那怎么办？我个人认为，对于川普来说，他真的是很寄望于明年春能够成功的到北京去访问。可是问题就在于，你北京去访问，你要给中国大陆带来什么礼物？你去访问，你要先带礼物给人家嘛，然后习近平在回访的时候再带礼物给你，那这样的话双方才会好，这是第一个。那你最好的礼物就是把关税，你把关税降到 WTO 的规定，那就是最好的礼物了。也就是我遵守 WTO 的规定，但只对你中国。那这样的话，美国的盟国都变成这个猪头了。也就是说，跟美国有签贸易协定的国家，全部都变成大猪头。是，那也就是说，中国大陆假设跟美国的关税回到正常，那大陆的产品进入美国一定是便宜了。一定便宜的话，你想想看，物价当然就会往下降，往下降，联准会就有一个底气说我可以降息了。那这样的话，美国的债务也不会那么负担，不会那么的大，然后很多的钱就会从银行里面放出来了。那这样的情形，美国的经济活络了。
亚洲的经济也开始慢慢活起来。或许如果赶得好、赶得快、赶得急，或许到明年年底这个期中选举的时候还能救川普一命。如果你没有处理好，那这条命可能都救不到了。为什么？因为你如果没有处理好，中国大陆为什么还要再继续帮你那3个红色州？那如果中国大陆不帮你3个红色州，如果那个州他的选票跑掉了，对川普来讲，如果真的面临迫压，对他绝对不会是一件好事。所以我个人认为，目前来看的话，中美的关系向好的可能性已经越来越可能，这几率越来越高了。可是问题就在于，一定还是有人不希望看到好的嘛？那就看这个各方的角力中，最后川普自己本身要拍板定案，要做决定，要下决心。但是问题就在于，不要再翻来覆去了。本来4、5年前的海湖庄园，习近平到美国的访问那是成功的，双方也达成了很好的协议。就是后来川普受不了人家的冷嘲热讽，他就撕掉了。这一撕掉就坏了中美的关系。我觉得川普不要再犯同样的问题，事情就好解决。好，但是我个人认为，川普一定会再犯一样的问题啊。将军怎么看？对，我觉得议伦讲的我很认同。2个礼拜以前，这个川普主持一场他们内阁会议，这场内阁会议大概美国政府里面重要的部会首长都到了包括鲁克尼特、卢比奥还有这个赫格塞斯贝森特都在场。那第一个是鲁特尼特出来发言，他大力的赞扬川普，讲阿谀奉承很多话，结果没想到川普听了以后没什么反应。紧接着第2个发言的叫卢比奥，他没有反应，他讲笑话给大家听，就在场的人所有人都笑了，只有1个人没笑，川普没笑。他好奇这么好听的笑话怎么川普没笑？再一看他睡着了打瞌睡已经睡着，所以他没有听到那个笑话。但我讲这个就是我们老了以后都有一个现象就是有一句俗话讲，叫做躺着睡不着，这个坐着睡不醒那我就这样有这样子就对了。我们看一下川普是不是犯了这个？你看他发很多 Twitter 或干嘛，都是在半夜在那边发的，所以代表他晚上没有在睡觉的，他睡不着，他在那边发 Twitter。你看不信你看当然有时差，但是几乎都是晚上在发 Twitter， 但是白天他开会的时候睡着这代表川普是真的老了。这个是不可避免的。那如果说一个美国这个让一个已经这种状况的老人来担任美国元首，难怪他老还颠嘛会讲一些话，做一些决定，然后让人家觉得说好像脱离事实很远。连议伦你刚刚讲的都觉得说他有一点在那边耍老还颠那种味道。其实我觉得，可是很遗憾的美国这些政府官员，他任命的这些官员，每一个都是只会阿谀奉承、巴结、讨好。但是没有人敢像魏征一样跟川普讲一些实际上面他应该要做的事情，所以我觉得美国会走上衰落从川普开始，这是可想而知的。你让一个这种这么老的人又刚愎自用，那旁边的这些又是一些佞臣，又不敢跟他讲实话。这第一个，第二个，我们看一下，这次我们讲说中国对美国管制吸毒，我们标题上面写的这种 F-35确实是难产，一架 F-35要用到414公斤的稀土。那除了说是 F-35这款战机之外，包括美国所有的武器，几乎光稀土全部卡断掉。维吉尼亚级的军舰，一艘核潜舰，它现在不是奥克斯要帮澳洲舰吗？也要帮韩国做这个维吉尼亚级的潜舰，它一艘潜舰要用到4.6吨的稀土。那中国现在说对美国虽然说开放，但是你是商用民用对你开放，你军用来讲我还是管制